她们是备受宠爱的大唐公主，却踏上遥远的和亲之路，远嫁异域他乡。她们有些名载史册，有些在史料中只有寥寥数笔。唐代是中国历史上的强盛时代，却先后有28位公主和亲吐蕃、回纥等周边少数民族政权。在民间广为传颂的和亲故事背后，和亲公主们经历了哪些命运起伏？在风云际会的民族交往史上，她们做出了哪些贡献？作为一项特殊政策，和亲又体现了唐朝统治者怎样的政治智慧？还原真实的和亲故事，透过和亲看大唐兴衰。中央民族大学蒋爱花副教授为您讲述唐代和亲往事，敬请关注。文成公主来到吐蕃之后，给吐蕃带来了很大变化，大唐和吐蕃的关系也得到了明显改善。那么文成公主来到吐蕃后，真实的婚姻生活又是什么样呢？按照藏文文献的记载，松赞干布与文成公主两人结婚9年，在一起的时间不过3年，这又是为什么呢？而且松赞干布先娶了尼婆罗的尺尊公主，文成公主在吐蕃的生活是否如意呢？文成公主和松赞干布结婚9年后，34岁的松赞干布英年早逝，年轻的文成公主如何继续她在吐蕃的生活？唐朝与吐蕃的关系有没有发生变化呢？中央民族大学副教授蒋爱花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唐代和亲往事》第8集《文成公主的后半生》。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法律讲堂。上一讲我们讲到文成公主入藏之后，给吐蕃带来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不仅仅在衣食住行方面，在宗教信仰、建筑艺术、音乐立法、制度创新各个方面都是影响巨大。大唐和吐蕃的关系有了明显的改善。和亲不仅仅是对大唐还是吐蕃都是正确的选择。那么文成公主入藏之后，真实的婚姻生活是什么样呢？根据藏文文献的记载，松赞干布与赞盟文成公主两人结婚9年，在一起的时间只不过是3年。松赞干布有6年的时间基本上不与文成公主共同生活，这又是为什么呢？也许有人会问，松赞干布先娶了尼婆罗的尺尊公主，那文成公主不就是松赞干布的小老婆吗？他们的婚姻生活幸福吗？文成公主刚到吐蕃的时候，环境陌生，语言不通，她感到很不习惯，生活呢感到也非常的不舒心。再加上这时候有小人故意刁难，这一切的一切让文成公主心灰意冷，她甚至呢一度产生了回到长安的想法。但是和亲并非儿戏，长安不是说回就能回的，与其抱怨不止，不如主动适应。松赞干布是西藏历史上最重要、最广为人知的人物，他在青藏高原实现了统一，正式建立了吐蕃王朝。藏族人民历来十分尊敬松赞干布，不仅把他当作观世音的化身，而且也把他视作有口皆碑的3大法王之一。这样看来，文成公主没有理由不为自己的丈夫感到骄傲。按理说，她嫁给松赞干布这样一位建立了文治武功的赞普，是一件令文成公主欣慰的事情。但是，作为远嫁异域他乡的女子，文成公主的一生也有不幸的一面。松赞干布为巩固统一，先后与尼婆罗联姻，又和唐王朝联姻，分别迎娶了尺尊公主和文成公主。从这个角度来说，松赞干布和文成公主的婚姻是政治婚姻，选择什么样的男人就要承受什么样的日子。据说松赞干布共有6位有名分的女人，还有无数位没有名分的伴侣。我想女人对于婚姻的感受大多来自于丈夫的疼爱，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松赞干布又能够顾及文成公主多少呢？
根据藏文文献《敦煌本吐蕃历史文书》的记载，文成公主和松赞干布结婚9年，在一起的时间只不过3年。松赞干布有6年的时间基本上不与文成公主共同生活，所以就有人说文成公主并不幸福。不过呢，这也不难理解，吐蕃是新兴王朝，松赞干布内外事务非常繁忙。在这时期，松赞干布忙于建立王朝的各种行政制度，出兵尼婆罗，征服象雄等地。从公元的641年开始，文成公主入藏，到松赞干布去世时的公元650年，一共有9年的时间。作为一个军政要务缠身的赞普，松赞干布能够与文成公主共同生活3年也并不算短，更何况他们还留下了山南昌珠寺等等共同生活的地方，还有位于拉萨的大昭寺、小昭寺也承载了他们的故事。文成公主嫁给松赞干布后，由于松赞干布内外事务非常繁忙，两个人在一起生活的时间并不是很长，而且松赞干布先娶了尼婆罗的尺尊公主。在尺尊公主眼中，文成公主是分走自己丈夫宠爱的女人，当然少不了各种为难。独在异乡的文成公主如何应对这种尴尬的局面呢？有人说文成公主嫁给松赞干布显然谈不上受宠，在一夫多妻的制度下，文成公主也要经历凄苦的一生。我常常想，恐怕爱情和甜蜜曾经降临过，但不久呢，幸福却悄悄地飘远。藏族的文学作品中也有传言，文成公主曾经受到尺尊公主的虐待。在《吐蕃王朝世纪名鉴》这本书中记载了一段故事，这个故事讲的是文成公主刚刚到达吐蕃时遭受到尺尊公主的虐待。尺尊公主曾经大发淫威，对文成公主宣称，我乃先世王，正是大威尊。尺尊公主的意思非常明确，我是先来侍奉赞普的，我是正室，正室为王后，而你文成公主是偏室，偏室就应该像奴婢一样。尺尊公主还得理不饶人，不让下人侍奉文成公主达数月之久。文成公主心里实在难受，她叫来了当时费了好大劲迎娶自己的使者陆东赞。文成公主质问陆东赞，怎么能这样？陆东赞却回答说，我实在是无力奉送饮食，亦无力夜见赞普，您看凡事皆有尺尊公主做主，还是您自行跟她说为好。说完之后，陆东赞便悄悄离开了。文成公主一看陆东赞并不管自己，只好自己进行了一番周旋，她据理力争向松赞干布说明了情况。松赞干布果然来了，来到了她和文成公主的居所。从这个故事我们看，文成公主是一个聪明而且坚韧的女子。传言也罢，事实也罢，从这些记载中我们可以看出，尽管文成公主是大唐的公主，代表了大唐帝国的脸面，但在尺尊公主眼里，她是分走自己丈夫宠爱的女人，少不了为难文成公主。倔强的文成公主还是经受了考验，以她的坚韧和智慧化解了尴尬的处境。文成公主以款款的深情对待自己的丈夫，以博大的胸怀对待吐蕃的子民。从文成公主没有子女来看，或许这9年之中，文成公主的生活并不如意，冷暖自知。不管文成公主和松赞干布的婚姻是否如意，但是作为一桩政治婚姻，自从他们结婚之后，唐朝与吐蕃之间一直保持密切来往的友好关系。但是仅仅过了9年，年仅34岁的松赞干布突然离世，这对文成公主是一个巨大的打击。吐蕃甚至有人主张文成公主应该殉葬而亡。松赞干布去世后，文成公主又该怎样继续在吐蕃的生活呢？中央民族大学副教授蒋爱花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唐代和亲往事》第8集《文成公主的后半生》。有人认为，在松赞干布的众多伴侣中，
文成公主地位是位必居前的。当我们翻阅吐蕃文献时，会发现松赞干布的丰功伟绩记载得非常详细，却很少提到文成公主。不管松赞干布和文成公主的感情如何，自从他们结婚之后，唐朝和吐蕃之间一直保持着友好往来。有一次，唐太宗征伐辽东回来，松赞干布特意派陆东赞送来金鹅一只，这只金鹅高7尺，里面可以装3壶酒。从这些小细节，我们可以感受到，文成公主这样一位弱女子，用自己的感情和婚姻换取了政权之间的和平。公元650年，年仅34岁的松赞干布撒手人寰，文成公主永失挚爱。据敦煌所出的藏文文献的记载，松赞干布是死于唐高宗永徽元年，也就是公元的650年。藏文文献记作公元的649年。松赞干布在赞普的位子上大概是20年的时间。松赞干布英年早逝之后，由他的孙子继位。松赞干布去世的消息传到唐朝，唐高宗特意在长安城光化门举行了哀悼仪式，并且派遣右武侯将军先于陈济前往吐蕃吊祭。吐蕃有人主张文成公主应该殉葬而亡，但文成公主身边的人是据理力争，说殉葬啊并非是汉族的风俗，再加上呢，公主并没有子女，可以免于殉葬。从此之后，孤苦伶仃的文成公主黯然神伤，她不得不离开了罗歇，回到了松赞干布的诞生地山南地区。松赞干布去世后，这时的文成公主还很年轻，丧夫之痛难以自拔。远在异域他乡，文成公主该有怎样的勇气面对今后的生活呢？冰冷的史书当然不会关注个人的情感，但我们可以想象一个女人所要承受的丧夫之痛，丧失所有依靠，还有被打入深渊的悲伤。每当夜深人静的时候，文成公主难免思念故土，思念亲人。在雪域高原的40年之内，她度过了无数个泪湿衣衫的不眠夜晚。她常常想起美丽富饶的大唐帝国，常常想起英雄般的太宗皇帝，更是思念多年未见的父母以及手足情深的兄弟姐妹。但是，考虑到唐朝与吐蕃之间的关系，文成公主不可能回到大唐帝国，客观现实也不允许她有这样任性的想法。文成公主只好回到了松赞干布的诞生地山南地区，在那里孤苦伶仃地度过了31年。文成公主的一生在遥远的雪域高原生活了40年，大部分的青春韶华都埋没在了这里，直到公元680年去世。文成公主在中原的史书上连个名字都没有留下，皇家所撰写的人物传记中有关文成公主的部分仅仅是几句话，但在雪域高原，文成公主的故事家喻户晓，她的爱情，她的柔情，他的奉献，他的一生，早已经融入千年不化的冰川。在松赞干布去世31年后，文成公主走完了自己孤独的余生。《新唐书》这样写道：“永隆元年，文成公主薨，遣使者吊祠。”当获知文成公主去世的消息后，文成公主的娘家人唐朝政府派人前来吊祭。在敦煌本吐蕃历史文书中这样写道：“及至羊年冬，祭祀赞蒙文成公主。”可以看出，文成公主的去世受到了唐王朝和吐蕃双方的重视，都进行了高规格的祭奠活动。那么，文成公主是什么原因去世的呢？有学者根据古藏文文献的记载，认为文成公主去世是因为得了一种病。这种病叫黑痘。黑痘是一种什么样的疾病呢？是一种非常严重的瘟疫。在《鲁滨逊漂流记》中啊，曾经提到过这种病。有一位船长得了黑痘。考虑到黑痘的严重传染性啊，恐怕自己呢无法顺利到岸，也担心传染给同船的人，所以这位船长呢就勇敢地跳海去了。
文成公主在吐蕃传播佛教的过程中，接纳了于田的僧人到吐蕃。据说这种黑豆正是比丘僧众来到吐蕃之时所带来的。这个记载呢，还透露出一个信息，也就是说，在松赞干布去世后，文成公主建立寺院，持众护法，在僧俗之间仍然有很大的影响力。松赞干布去世后，文成公主并没有回到大唐，而是来到了松赞干布的诞生地山南地区，在那里建立寺院，传播佛教。31年后因病故去。从这一点来说，文成公主是一个勇敢坚韧的女子，她用自己的一生完成了和亲使命。文成公主与松赞干布之间的婚姻成为大唐与吐蕃友好交往的一段佳话。不过对于这桩和亲的评价也有不同的声音。文成公主与松赞干布之间的婚姻成为汉藏友好交往的佳话，她本人也成为和亲公主的代名词。在中国历史上众多的和亲公主中，文成公主是最为著名的一位，成为标杆式的人物。现如今拉萨仍然保存着为纪念文成公主的塑像，布达拉宫展示由文成公主与松赞干布结婚的洞房遗址，拉萨的大昭寺还供奉着文成公主的雕像。历史往往是人们茶余饭后的谈资，有关文成公主的话题也不例外。对于文成公主远赴吐蕃和亲，大部分人持肯定态度，当然也有负面的评价，主要有两种言论。第一种，有人批评唐太宗和亲的做法，说唐太宗用女人和财物换取和平。文成公主的嫁妆异常丰厚，不仅仅有大量的财物，还带着大量的工匠给吐蕃送去了先进的农业手工业技术。依据敦煌文书的记载，也有吐蕃人把它视作唐朝畏惧吐蕃兵威而祈求和平的贡品。文成公主这位来自唐朝的女子，不过是一个充斥着政治因素的符号。第二种言论，有人从现代社会的观念出发，认为松赞干布为来自尼泊尔的尺尊公主不惜耗费巨资修建大昭寺，将尺尊公主所带来的释迦牟尼8岁等身像供奉其中。来自大唐的文成公主虽然也带着释迦牟尼12岁等身像，却只修建了一座规模远远小于大昭寺的小昭寺来供奉。大昭寺和小昭寺的规模差距较大，自然呢也可以看出尺尊公主和文成公主地位之高下。直到后来唐朝的金城公主入藏，为吐蕃赞普的正妻，才将两座佛像互换过来。我认为历史的真相只有一个，我们后人只能够根据零星的记载来捕风捉影。至于文成公主与松赞干布的感情，我们很难证其是，也很难证其非。文成公主在松赞干布去世之后，一个人回到了山南地区，在孤独中度过了余生。我想她应该是怀念最初到达吐蕃时与松赞干布温存过的浪漫与美好。松赞干布在世时，吐蕃和唐朝保持着友好交流的关系，但是随着松赞干布的离世，这一切开始发生改变。松赞干布去世后，他的孙子芒松芒赞继位，大相禄东赞继续辅佐朝政，把持了军政大权。奉行对外扩张战略的禄东赞开始带兵攻击吐谷浑，吐蕃与支持吐谷浑的唐朝发生了严重冲突，双方甚至爆发了一场战争。那么唐朝与吐蕃的关系最终会走向何方呢？中央民族大学副教授蒋爱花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唐代和亲往事》第8集《文成公主的后半生》。文成公主的婚姻换取了西部边境的暂时和平，却只能让吐蕃满足于一时。这时候的吐蕃本身处于上升阶段，又得到了唐朝的帮助，实力呢是逐年增强。而唐朝军队的战斗力却随着开国兵锋的迟钝大幅衰退。
如果说早年松州之战中双方势均力敌，各自有所顾忌的话，随着时间的流逝，吐蕃军队的战斗力已经悄然凌驾于唐朝之上，吐蕃对大唐充满了觊觎之心。662年，新继位的吐蕃赞普莽孙莽赞对击败唐帝国已经信心满满，所以在和亲22年后，文成公主还在世之时，已经开始与唐帝国频繁地发生边境的摩擦。663年，吐蕃将大唐的属国吐谷浑灭掉，这么做严重地损害了唐帝国的核心利益，唐朝和吐蕃便在西域合拢一带展开了激烈的战略争夺。永徽元年（公元650年），松赞干布去世。松赞干布的一生结束了青藏高原上分散的局面，促进了吐蕃社会的政治、经济、文化的发展。他与文成公主的婚姻开启了唐朝与吐蕃交往的先河，破除了不信任的坚冰。但是松赞干布去世后，由他的孙子继位，这时候的大相陆东赞继续辅佐朝政。陆东赞就是迎娶文成公主入藏的使臣。陆东赞利用吐谷浑内部的争权夺利，多次带兵攻打吐谷浑。在文成公主尚在世的时候啊，竟然与支持吐谷浑的唐朝发生了严重的冲突。670年4月，唐朝打着护送吐谷浑国王慕容讷合波回国的旗号，与陆东赞的儿子伦亲龄所率领的吐蕃军队在大飞川交战。但是由于将相不和、高原作战等因素，大飞川战役中唐军失败，唐朝遭遇了立国以来最大的军事失败。大唐军队战无不胜的神话被吐蕃终结，这直接影响到西域各个政权对唐王朝的依附程度。从此之后，吐蕃牢牢地控制了青海湖地区，并且进一步与唐朝争夺陇右地区与河西走廊。大飞川战役之后，吐蕃暂时停止了大规模的武力扩张，改用蚕食的战略。针对这种局面，唐政府曾经多次出兵干预，双方再次进入了大战没有、摩擦不断的相持阶段。这不得不让人感叹，昭君入塞给汉朝带来了60多年的和平时间，文成公主却只能够保持两个民族和平相处22年。我们不能够怪文成公主这位弱女子，她已经尽了全部的心力。吐蕃的迅速发展与文成公主的到来不无关系，这桩婚姻也为大唐和吐蕃带来了22年的和平相处。但是随着松赞干布的离世，在文成公主还在世的时候，大唐与吐蕃又回到了摩擦冲突的对峙局面。回望过去的历史，我们该如何评价大唐与吐蕃的这次和亲呢？如今的历史读物提到唐朝与吐蕃的关系，往往率先提出文成公主和亲这件事儿。有人就说了，这些读物呢不尊重完整的历史史实，片面强调文成公主与松赞干布的婚姻是等同于10万雄兵的婚姻，对唐朝和吐蕃之间100余年的战争视而不见。唐朝和亲打着扶助边邻的旗号，却对文成公主尚在世时吐蕃就大规模的进攻唐朝这件事呢讳莫如深。这样看来，这次和亲是唐朝出于博爱精神，积极主动的去扶助周边的弱国，搞了一场大快人心的文化输出。有人评价这段历史，认为唐太宗呢为了讨好吐蕃，充实了文成公主的行囊，送出了中原的技术人才和大量的物资，给吐蕃带去了医药、工具、农桑等各种技术。这么做呢，不至于养虎为患，吐蕃变得更加富强，迅速成为西陲的霸主。吐蕃的野心也随着实力的提高而在滋生，后来呢更是连年攻打大唐，使得唐朝帝国100多年来缓不过劲儿。我们先来分析一下这些言论的出发点。能说出这番话的人是有民族情感的，这种民族情感要加引号。他们眼中的民族是狭隘的大汉民族，所站的立场呢是大唐的立场。我认为这么做呢并不妥当。
通过今天的故事，我们可以看出，传统的文献记载有它固有的出发点。在史料的选择上是经过拣选的，也有明显的情感倾向。从现在的观念来看，民族并无贵贱等差之分。不管是汉族也好，藏族也好，都是曾经活跃在如今中国版图上的民族。当我们回望过去的历史，不应该站在某一个单一民族的立场进行评论，而是应该站在历史的天空上，还原曾经的真实，客观地看待历史上民族交往的往事。文成公主去世30年之后，吐蕃再一次与唐朝和亲。吐蕃的赞普迎娶了大唐的金城公主。可是，在文成公主去世与金城公主入藏之间的30年内，吐蕃和唐朝之间发生过一些摩擦，有战争，有伤亡，有谈判，有妥协。为什么皇帝的养女金城公主再次踏上了和亲之路呢？金城公主能够换来新的和平吗？她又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故事呢？我们下次接着讲。感谢您收看法律讲堂，也欢迎您关注栏目服务号，一同探讨历史，品读文化，解析法律疑点难点。再见。公元680年，文成公主因病去世，她维系了大唐和吐蕃20多年的友谊。但是因为松赞干布的离世，即便在文成公主在世时，也没能阻止吐蕃与唐朝关系的恶化，双方甚至发生了一次规模较大的大飞川战役。那么这场战役对吐蕃和唐帝国产生了哪些影响？唐朝兵败大飞川，下期播出。